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坦平叔。今天是2025年9月6号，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新能源汽车。最近新能源汽车行业也是消息不断，问题不断，麻烦不断，可以说是屋漏偏逢连夜雨。昨天咱们节目介绍了比亚迪，它已经下调今年的销售目标，下降16%。不管怎么说，反映了新能源汽车行业当前局势遇到的困难，也就是增长乏力。作为头部车企已经到了这个天花板，销量、产量、利润恐怕都要往下走。结果今天财经网又有一篇文章，财经网报道，他说多地调整收紧汽车国补，汽车销售下滑。这个肯定不是什么好消息。现在这内卷加剧，虽然主管部门在反内卷，但是汽车国补一收紧，这个汽车销量势必要缩水。近期多地对汽车国补领取方式、补贴额度做出调整，整体呈现收紧趋势。9月4日，湖北省商务厅发布关于调整2025年湖北省汽车置换更新补贴实施细则的通知，汽车置换补贴金额调整为3000元和5000元两档，相较此前补贴力度大幅收窄。原政策是汽车置换补贴最低为7000元，上限是15000元。你看这个现在变成3000和5000了，这就缩水了一半以上。另外，湖北省汽车置换补贴领取方式也有所调整。此前，消费者是直接在全国汽车流通信息管理系统网站或微信、支付宝、抖音、云闪付汽车以旧换新小程序填报申请补贴信息，向补贴受理地提交补贴申请，然后等待补贴审核及发放。而9月5日起，湖北汽车置换更新补贴活动调整为先领取资格再申报补贴。拟申请补贴的消费者先领取资格券，再完成车辆卖旧购新手续后提交补贴申请。湖北省汽车置换更新服务平台每日定时发放一定数量的资格券，根据资金使用进度和工作进展等情况动态调整发券数量，补贴额度降低，门槛变高，使得销售转向建议消费者申请其他邻近省份补贴，开始给你发补贴券了。也就是说，不是你以旧换新马上就能去申请这个补贴的，你先要去拿到那个券，增加了一个环节，实际上增加了难度，结果后面补贴的数还补贴的金额下降一半，对吧？这个吸引力就大大下降。9月2日，重庆市商务委员会发布关于追加资金持续实施2025年汽车及电动自行车以旧换新补贴政策的通知，指出追加安排1.35亿元预算资金，用于2025年10月汽车及电动自行车以旧换新补贴，其中汽车置换更新资金为1亿元。文件还强调，预算额度实行总额控制，先报先得，用完即止的申报原则。在汽车置换更新补贴额度方面，自8月16日开始，重庆新能源车和燃油车分别按照开票价格7%、6%计算补贴额度，并设置单车补贴上限。而在此之前，重庆新能源车和燃油车置换更新分别补贴1.5万元和1.3万元。你看看，即按照本年度国家标准顶格发放，也就是说后面的补贴又缩水。这是重庆。此外，河北、云南等地也推出汽车补贴限量抢券模式。海南则提出要求消费者所购新车必须在海南本地上牌，这样做是为了防范出现大量跨地域申请补贴现象。近期，中国汽车流通协会发文指出，7月末第3批以旧换新资金下达后，有20%的地区国补政策出现了收紧，对部分经销商门店即刻转换带来显著影响。据中国汽车流通协会调查，
超过75%的门店销售受到显著的负面影响，其中3成门店销量降幅超15%，超4成门店降幅超10%，仅23.1%的门店表示未受此次政策调整影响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这个国补一结束，那这个汽车销售怎么办？现在有国补，实际上就是把很多未来要买车的、明年要买车的、后年要买车的，给它提前到现在了。那意味着明年如果没有国补，那销量就会出现断崖式下跌。原计划在明年后年买车的人已经提前买了。这个文章说，多地汽车置换补贴收紧，主要由于补贴资金消耗过快，希望调整补贴发放节奏。据财新了解，少数省份在上半年已经提前用完全年补贴额度，暂停补贴后基本难以重启。也就是很多其他地方下半年就没有补贴了，因为上半年已经用完了。汽车以旧换新自2024年4月启动，包含报废更新和置换更新2个部分。商务部数据显示，2024年全年汽车报废更新超过290万辆，置换更新超过370万辆，带动汽车销售额超9200亿元。2025年汽车以旧换新政策得以延续，并且部分国4排放标准车辆也纳入补贴范围。中国汽车流通协会副会长王都近期指出，去年政府为汽车行业补贴超过900亿元，直接带动了汽车销量增长超过10%。预计今年政府在以旧换新补贴方面也会有超过1800亿元的投入，基本上带来10%的销量的增长。换言之，2025年补贴资金加大约1倍的情况下，带来基本同等幅度的销量增长。什么意思？去年它是补贴了900亿，带动这个汽车销量增长10%。今年以旧换新补贴1800亿，也就是乘以2，带来的销量增长也只有10%。什么意思啊？这就说明刺激的力度越大，也就是说这个叫抗药性越来越强。你要想达到跟过去一样的这种刺激效果，你就必须加大药量，你就加大补贴，否则已经补贴的效果越来越差。也就是国补已经出现边际效应递减。一名汽车行业人士指出，国内乘用车市场每年刚需就是2000万辆左右，不可能每年都有同样明显的拉动效果。这个就是咱们刚才说的，你现在刺激，实际上把明年后年要买车的人家提前了，咬咬牙。随着你这补贴的一年又一年的补贴，实际上你把后面的韭菜都已经割完了，那新韭菜长出来需要时间，所以也就是你补贴边际效益就在递减。但是你要不补贴，那销量就下降更厉害。说市场关注2026年汽车以旧换新政策能否持续。你看现在就操心明年了，如果明年国补没有了，以旧换新政策没了，那这个对汽车厂商来说打击是十分巨大的，药不能停。一名中国汽车技术研究中心人士指出，现在汽车领域不指望有高增长，也就是也别指望高增长了，但以旧换新政策一旦退出，车市可能就会面临巨大波动，扛不住的就倒下，那没办法。即便有补贴，明年刚才也说了，它补贴的效果也是在递减，除非明年再加大力度。去年是900亿补贴，今年1800亿，那你明年就是什么多少？3600亿，看大头能不能拿出这么多钱来补贴。如果大头拿不出3600亿，那明年的这个汽车的销量肯定会下滑。这是整个汽车行业面临的问题，这里面首当其冲的肯定是新能源汽车。说到新能源汽车，咱们的新能源汽车丢到国外去了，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。说根据澳大利亚相关机构调查，以下5家中国新能源车企因未能遵守当地的机动车服务与维修信息制度，叫 MVIS， 涉嫌垄断售后维修服务，可能面临最高1000万澳元的罚款。1000万澳元就相当于不到5000万人民币。咋回事呢？很多人都知道啊，看过新能源相关的这个车的，或者是关注这方面报道的人都知道，在国内修新能源汽车，你必须
去主机厂商指定的地方去修。如果你说我去个独立的第三方修理厂，你就遇到几个问题。第一个，好像你接不了锁，它系统给你锁死了，你修不了。有的人说我水平高，我能破解，好，那你就等着被告。这会导致个什么问题？就导致一个消费者买了个车之后，买了个套子，把自己脖子给套上了。你修车必须到他指定地方修，那你还得给他交钱，交多少都是人家说了算。没有这个竞争，你也不能到别的地方修，只有这一家，别无分店。那定价就人家随便定，他也有说辞。你千万不要以为他们就这么粗暴，说我就是要赚钱，不，人家有一套高大上的说辞，对不对？也是安全，对不对？系统安全，电池的核心技术，车内哪一块不是遥遥领先的技术？都是遥遥领先的。电机、电池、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、大屏幕、火锅，还有车规级的纸巾盒，那些都是高科技。最主要的是现在新能源汽车操作系统，也有涉及了智能驾驶等等。所以说你要让那些第三方没有经过认证的，没有经过人家主机厂商同意的修理厂去修，出了事谁负责？安全谁负责？电池起火了谁负责？你看他这一说，好像在咱们这儿那就好像这个冠冕堂皇，理由就成立了，都是为你好，你可不要不知好歹。结果独这一套到了澳大利亚，他行不通，他走。澳大利亚人不吃这一套，你说咋办？这简直是秀才遇到兵，有理说不清。这近日啊，澳大利亚曝光5家国产新能源汽车，因为在上市时没有公布自家车辆的维修信息、维修目录以及故障代码等一系列信息。也就是说，在澳大利亚，你这新能源汽车你要想在这儿卖，你先把你的这些信息都公开，完了之后，人家买了你的车，爱去哪儿修去哪儿修。结果这5家新能源汽车它没有公开，现在面临澳大利亚相关部门的调查。这些新能源车企在国内是狐假虎威，但是到了国外，老老实实是龙你得盘着，是虎你得卧着，忍气吞声，委曲求全。就是因为在国外修汽车，它不是垄断的，管你是新能源汽车还是油车，人家有独立的第三方修理厂、修理机构，消费者有选择的权利。按照澳大利亚的法律，人家每一项有可能最高罚款是1000万澳元，如果找出4、5项出来，甚至找个10来项出来，罚的倾家荡产。这个时候人家可不管你什么遥遥领先，什么清场是遥遥领先，人家就只让你知道什么叫肉疼。就国外人家对消费者保护，那不能说到极致，那绝对是从消费者角度出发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发现，就事实一次又一次的，一再又一再在证明或者在教育我们，任何事情一旦摆到国际上，咱们就会发现最看不起咱们的原来是同胞自己，最坑咱们没商量的就是自己人。在国内你要把新能源汽车你开到别的地方修，你要解锁，你就等着这个法院的传票。国内的新能源汽车主机厂商，有人开玩笑说啊，它的核心竞争力不是什么电机、什么人工智能、智能驾驶、辅助驾驶，它的核心竞争力一个是营销，叫饥饿营销，一个就是法务。法务是保驾护航，你看看一家新能源汽车厂商法务就一家比一家强。你稍微评论一下，说漏嘴了或者说嫖了，对不起，你得赔几百万，你摊上事儿了。人家车不允许评价，你评价就是抹黑。这些法务恰恰是不守法。这些新能源车企的研发，恰恰也没什么好研发的。冰箱、彩电、洗衣机有什么好研发的？车规级、纸巾盒、车载火锅，这玩意儿有什么好研发的？所以他就研发割韭菜。当然，这个现象不光是新能源汽车，实际上咱们也不能冤枉，好像这些东西只有新能源汽车这行业有，其实不是，这只是新能源汽车这一块，因为你发展的快，你这个市场占有率高，攻城拔寨，所以它这个矛盾就更加突出。实际上各行各业都差不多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，有一个电商平台跑到法国去了，他也把国内这个陋习带到法国了。什么陋习？做活动之前先涨价再降价，先给你那双鞋子本来只卖80的，他先涨价涨到160，完了之后再把这之后再给你来个折上折。这些东西在国内那叫司空见惯，那就咱们消费者那叫早就习惯了，他还不这么整，咱还有点不适应。就像那个新能源汽车，你只能到指定的 4S 店修，大家觉得接受了，结果这玩意儿外国人他不惯着你啊，法国人家立马开罚单，
我记得好像发的是将近2个多亿人民币，多少我也不记得，大家可以在网上查这新闻去。是哪一家咱也不提了，因为担心他告。那网红超市，你说他那个模式不可持续，什么爆改，那个超市是不是阶级生蛋？你为什么自己不去开？你这么一评论，人家就要告你。好像一夜之间，这个法律意识突然就强起来了，人人都有了法律意识。实际上这是一种反常现象，是一种有钱人，因为他有钱，他有资源，所以反而把法律当成他的武器。因为我们的印象里面啊，好像法律是公正的、公平的，大家有这印象吗？法律一定是公平公正的，但是很多人会忽略，民事纠纷跟法律的公平公正没有关系，比的是什么呢？比的是谁举证谁举证，你得找证据，你没有证据你就吃亏。谁能找到证据？那肯定是他的资源多，他钱多，他实力强雄厚，他有的是人，慢慢就找证据给你耗。你这一个人，你哪儿去找证据？所以说这就是不对等，所以才有什么南山必胜客啊，所以才有很多的大厂很轻松的就把你劳动法，按理来说签了劳动合同这种官司比较简单，都是仲裁，这个照样把你送到牢房里去，先坐几年。这就是因为原被告双方社会资源、财力、脑力、智力不对等，这跟人法院没关系。人法院判决是根据你双方拿证据，你指着法院去给你拿证据是吗？法院只是把你们俩人证据拿来他比较一下。所以说不是说我们突然社会法律意识提高了，而是这些主机厂家拿着这个空子去让你把嘴闭上。所以你看他在国内就肆意横行，消费者敢说话吗？不敢。到了国外他老实了，分分钟教你做人。你比如说那什么酱油千和林，他告诉你这是个商标，你说你找谁说理去啊？在国内这套是公开的，什么1号土猪肉，你合起来念叫1号土猪肉，人家1号土是商标。你看这些小聪明在国内就大行其道，但是你要到国外就不行了，老老实实。这是为什么呢？所以说歧视我们最厉害的是我们自己人。这也就是为什么牛马韭菜亲切的说欧盟是牛马韭菜的娘家人呢？牛马韭菜的权益靠欧盟来保障，这不是一个黑色笑话吗？我刚才说了，这个现象不光是新能源汽车，新能源汽车只是表现得更突出一点，各行各业都差不多。最后咱们再看个热点，今天也比较火啊，过气网红城市杭州一酒馆女舞者表演被指擦边，这很多媒体在报道，新京报这视频大家在网上都能看到，说近日有网民发视频称，杭州萧山区一酒馆内女舞者对顾客做出亲密暧昧动作。9月5日，经新京报记者核实，门店名为醉舞轻摇国风烧鸟酒馆，这名字也挺长的，挺拗口的，不知道什么意思。烧鸟什么意思？这鸟能烧吗？这懒子能烧吗？国风烧鸟酒馆说，目前正常营业中，已不提供跳舞服务。酒馆工作人员称，这是网上引流视频，被位者是女性，线下店内跳舞尺度也没有这么大。萧山区文明办工作人员称将核实此事，目前相关职能部门已经介入处理。萧山区文旅局工作人员称，已联合对酒馆进行检查，不存在涉黄问题。这家酒吧过度营销，已被叫停并进行约谈。这网上有这样的视频，按照酒吧的说法，他这个视频是专门拍了用来做线上引流的，也就是靠这种短视频传播，吸引很多消费者关注，完了之后去消费，大概这意思啊。也就是实际线下没有这么火爆，就没有这么尺度这么大。这个事情怎么看？我倒是觉得太紧张了。有关部门首先，他只要没有涉黄就行。只是说边界到底谁来规定什么叫不雅动作，什么叫擦边？人民群众喜闻乐见的，多多少少都有点擦边。不擦边的人民群众他不太喜欢。现在经济这么低迷，消费这么低迷，好不容易有一个是吧人民群众喜闻乐见的项目，不妨让子弹再飞一会儿啊，守住底线，只要不涉黄。这个胡一静老师早就做出这个评论了，
大家去可以发胡一静老师说，我们当前经济为什么这么差，消费不旺，消费不振，是因为性萧条导致，好像这意思我记得不太清楚。也就是说，情色消费没有了，那大家都坐在家里边，这个凸显地方主管部门叫既要又要，又想发展经济，想刺激消费，搞活旅游文旅，又担心这个有伤风化。我认为在特定场所，比如酒吧，尺度可以大一点。普通的这种，因为酒吧毕竟它都是成年人去，大众这种餐馆，那得管一管，得收敛。只能说明有些人脑子的这根弦儿绷得太紧。在特定场所，酒吧这种地方，没必要搞得那么死。也就是说，咱们刚才说叫守住底线，就不涉黄就行。我看网上有很多网友都已经查到地址了，都准备去消费，结果又传出来噩耗，说那地方被封了，节目取消了。好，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